喝点水。哎呀，你也别说，会不会真的有可能是个儿子？你不是说你更喜欢女儿吗？那这生儿子，你轻松啊？生儿子我怎么就轻松了？你想，要是生个女儿，那小的时候还行，但慢慢长大了，这男女有别呀。这我很多事情我就不方便插手。 但如果是儿子，除了喂奶，这从小到大我能够包办了，你就不用太辛苦。老婆，咱儿子的名字我都想好了，叫方程式。他爸，方程儿子，方程式。这一听，那就是我儿子。要是跟你姓的也行，名字我也想好了，叫廖杰。希望他能够像他妈妈一样，杰出、优秀。你觉得怎么样？ 我觉得还是跟你姓吧。行。我没指望他有多杰出，我就希望他是一个善良、正直的人。